有些个日子个人没发面了，今儿放点面，一会儿做个花卷吃，放上一点酵母，用温水和面。这个酵母是高活性的，这个开得快。行了，和上面团，让它醒着吧。老王这一早晨就出去了，我看他忙活嘛了。你这都要赶上光头强了。我跟光头强可不一样，光头强那都是看的，我这是捡来的。你悠着点啊！人家说了，刚好的不让有剧烈活动。这算嘛剧烈活动啊？这是动动手指头的事儿啊！你就先拉点够烧的就行了。今儿还怪冷的，再拉拉这块就行了。冰箱里还有点存货的，凉水下锅，给它焯焯水，今儿还做个一锅出。切片这浮沫。行了，开锅煮上1分钟，再给它捞出来。锅里加上油，加上点白糖，炒个糖色，炒上炒木丝儿，下鸡肉，下上葱姜，放上一点的红烧酱，放上这一点酱，别的嘛也不用放，加上点盐就行。再给它炒和匀了，加上水，放上盐，再放上一个料包，盖上盖，让它炖着呗。1个多小时，这面就开好了。再揉揉它，给它排排气儿。先给它擀成一个大薄饼，撒上一点盐，给它和了匀了，把油给它蘸匀它。把一头给它卷起来。给它分成大小均匀的剂子，2个给它摞起来，用手一抻一卷，一个剂子完成。行了，让它醒一会儿就上锅。肉炖的差不多了，把木耳跟土豆下进去，花卷溜锅边给它贴。有时候又觉得我们很像，都爱仰起头不听命运的话。盖上盖，还有15分钟就熟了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熟了。这大花卷起的真好啊！像从来没有试过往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这肉真好啊，瘦的这摊不多也不少。熟了啊！真漂亮啊！你端这个，我端那个。走，吃饭去。这鹅这饭一看有食欲啊！来，订个大花卷子，有食欲你就多吃，吃的多恢复的快啊！还有老小伙等着你干了。